轩轩。轩宇轩，很荣幸能够与你相遇、相识、相爱。在过去很长的一段时间里，我的世界只有无尽的孤独，直到遇见了你。你带给我太多意想不到的精彩，我们的故事就像一颗颗闪亮的星星，点缀了我的夜空。你还记得我跟你说过吗？你就是我的命中注定，我的人间理想。如今，我希望这理想变成现实。嫁给我，徐小爸，啊，从今天开始咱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我呢年纪大了，经常一个人在家。这年纪大的人呐，最大的问题就是孤独。哦，我真希望他们赶紧给我生一个重孙。哎，咱们出去玩待在一块儿多好啊。这是我倒是不急。像小两口嘛，刚结婚要二人世界的，顺其自然。对对对，顺其自然。各位来宾请安静一下，婚礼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请各位来宾抓紧时间落座。我先忙啊，您坐着吧。啊，这有请
福利。